那家研发公司经营不善，去年年底钱花光就倒闭了。郝青林他们四个合伙人就分别按出资的比例，各自欠了对方客户公司一笔钱。为了解决这个危机，他就开始四处找钱，想了清这笔债务。也难怪他一直不肯说出真相。 这么大个人了，好歹也是名牌大学出身。估计他自己也觉得够傻吧，没脸说出来。莹莹，有了这些材料呢，我心里就有谱多了。我这就去准备接下来的辩护材料，接下来的事情呢，就交给我了。我还想麻烦您，帮我给他带个话。啊，你说。现在赃款的去向已经清楚了。 程序上，我完全可以和他的债务划清界限，所以请您告诉他不要再疑神疑鬼的耍心机，现在摆正心态，积极配合调查，争取能够宽大处理。嗯。还有，我希望他同意把离婚的事情进行完。离婚并不代表一段关系的结束，请他不要担心，我会全力以赴地帮他打好这场官司。 争取帮他早日出来。好。另外，考虑到他父母年迈，灰灰还小，他出狱以后一切亲灵负担太重了，我会酌情考虑给他一些帮助。当然，这一切要看他在里面的态度。莹莹，他的罪责跟你没有关系。 进。林总，前台有位田经理先生自称是您的朋友，说有要事要和您面谈。哦，张先生吧。嗯，好。钱哥过来找我，有什么事儿？公事。是有什么项目要投资，还是新项目没有？到时候有旧项目想跟老弟打听一下。请说。 立信俊腾最近出事了，之前立信大厦那块地被张立新给抵押了，卷走了8000万，这事儿，老弟听说了吗？不会吧，张立新在陵水是有头有脸的企业家，怎么会做这事儿？我也觉得奇怪。按理来说，张立新之前已经不打算买这块地了，怎么突然间玩起抵押来了？哎，不过不管怎么样。 既然是抵押，总得找个中间人帮着担保吧。你跟我想来想去，也只有你们这样的地产公司能帮到钱家了。张立新对接过那么多地产公司，你过来找我，你怀疑我？我怀疑你。 怎么会怀疑老弟呢？我就是有件事想不明白，老弟，你帮我想想啊。张立新跑路之前，很多地产公司都已经撤了，唯独你们一家还在坚持。怎么了，老弟？跟张立新还有其他合作？天哥是这样，张立新这个项目呢，其实我们总公司下达的命令跟任务，我没法推脱，就走了个过场。 过场走完了，我就忙别的项目去了。这个事儿我跟简总还有我姐都解释过，为了避嫌，我把所有的后续处理全权交给了我的副总。你知道，我们是临水分公司嘛，跟总公司对接需要走些流程，耽误了一些时间。
原来是这样啊，看来我找错人了。没事，这是大事，能理解。不好意思啊，对了，老弟，我能不能见一下那个副总啊？毕竟是他负责执行撤销那个项目的，多少跟立信集团也有过联系，你哥我想多打听打听。怎么，不方便？他不在，出差了。这么巧啊？忙，为了业绩，忙。我一会儿还有视频会议，你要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咱们下次再约。忙你的。那个副总姓什么？下次来我可以直接找他。他姓童。差不多。待多少年了？他别听那小兔子。林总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公司那边事儿太多了，我来晚了。走走走走走走。哎呀，童总项目多，我了解。啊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我的师弟简宏成，简总，城市光电集团的董事长，近日啊，有意在我们临水啊开发房地产，童总这边不介意多个项目吗？哎呦，您说的，这是我名片。嗯，童总是这样的啊，政府呢给我在临水新区批了一块地啊，那您知道我干电子的，房地产这块还真不了解啊，这才托尹总来引荐一下您啊。尹总可说了哈，在临水这块干房地产，您要称第二，没人称第一。哎呦，以后您多关照。哪里哪里，不敢当不敢当。尹总的朋友呢，就是我的朋友。简总，您那儿有任何的需求啊？就直接跟我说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的。哎，尽快给简总啊出个方案啊。那师哥，我今儿得好好谢谢你啊，我好好陪你。这点小事儿，客气什么啊？哎，对了，咱俩说说你那个人工智能的事儿。哎呀，怎么个发展前景？这个等王总、陈总来了，咱一块儿说。说好一块儿开发的。他们俩吃饭就没个正点儿，不等他，啊，咱先说，我得走在他们俩前面嘛。啊嗨，哎，童总，要不一块儿？哦对对了。哦，嗯，不了不了不了，公司那边还有点事儿，我得先回去的。那你们先聊，先聊，来日方长啊。再见，简总。接电话。喂，你好，红都电子。你好，这里是快递公司。给你仓库寄了一批货物，已经寄两天了，怎么还没人签收啊？我们最近没有订货呀，你是打错了？我看了一下订单，哎，没有错啊。你把你们的地址说一下看看。我们的地址是平安货仓九号，你找哪个？哦，可能搞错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大姐，你这过得挺滋润呐。哎呀，没有啊，这不是听你的话乖乖在家待着吗？哎，这几天
我也是在认真反思总结来着。啊，我觉得你说的都对，我就应该听你的。我呀，不应该轻举妄动。这件事，我是有一定的责任的。公司现在情况怎么样？你看有没有我能帮上忙的？我想做点力所能及的事儿啊。债主让我一周内还9000万，能帮上吗？那你今儿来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张立新之前手下有一些老人，前段时间你给开了。啊。你把名单给我。这事儿都过去那么久了，再说当时是刘志成帮我打理的，我记不太清楚了。你记不太清，你好好想想。我本来打算从张立新这些老人入手开始调查的，你现在这么一弄，该走的不该走的都走了，我怎么查？那我还不是该开呀？张立新都已经跑了，他们还想在我这继续捞钱呀？哪有那么好的事儿啊？哎，再说了，你以为他们对张立新很忠诚吗？哎呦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有的人还没等我开呢，他们就已经自己先跑了。还有先跑的？对呀。谁呀？他秘书蔡林香。哎呦，你不知道那个骚货之前有多为难我，我还在想等我上任之后我要好好收拾他，幸好他跑得快。张部长。回来了。啊，正好给你捞一个。你等会儿，我下午去找宁树了，我问他为什么还在跟立新集团接触？你猜这小子怎么搪塞我的？他跟我说他早就跟总公司申请说要撤销这个项目，只是总公司目前还在走流程没走完。哎，我就在想，什么公司走流程走那么慢？他一总经理这点权力都没有吗？还有，他说为了避嫌，把撤销的流程交给手下的童副总去做。我说我要见这个人，他跟我说他出差了。后来我回去打听了一下，这人还真不在公司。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这个宁叔肯定不想让我见这个。还有啊，不管这个童副总是他的帮凶也好，还是宁叔想利用他为自己挡枪，我都觉得这个童副总有接触必要。童志民，临水人，从临水大学毕业之后加入了仁和地产，开始呢是市场专员。现在是仁和地产临水分公司的副总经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下午刚见过他。这小子果然在骗上我。这童志民呢，在仁和地产干了10年了，业绩一直不错，也没得罪什么领导。本来呢要升为公司的总经理，这宁树呢突然间空降过来，就把这蛋糕给抢了。现在只能委屈当个副总经理。你说他俩不对付，这也是我为什么我要接触他。一个人在本地干了10年，一个人空降来几个月，你说谁对本地市场更了解？那肯定是这个童副总啊。那为什么宁树能3番5次接触立新集团呢？他在立新集团有眼线。张立新的秘书叫蔡凌霄，这女孩呢被张立新跑路之后就消失了，至今没下落。这事交给我，只要把这个内应抓出来，宁树到底干了什么勾当咱们就一清二楚了。我倒要看看这小子还能嘴硬到什么时候。不过说实话，我真不希望是他干的。林先生，这片就是我们的仓库区，占地8000多平米，一共有80几个仓库，目前租户大概有30几家。好了，你不用介绍了，这些我都了解。这一排有人租吗？这一排目前都是空的，您随便挑。哦。
这是我幸运数字，要不就这件。没问题，林先生，那您跟我回办公室去拟份合同。行，这边请。这个放哪？这个往这边放吧。接下来的箱子全都往这边放吧啊。好。老板，货都齐了，看一下。好嘞，谢谢了啊，辛苦。没事。拨叫的号码是空号，请查证后再拨。简董，您真是慧眼识珠啊！昨天我回去之后啊，把您说的那块地啊，又详细的调查了一下，这块地的地段非常非常的好，可以说是前景无量，它完全可以把它打造成新区的一块商业中心。简总，我呢，简单的给您出具了一套规划方案，请您过目。简总，
您是有什么疑问吗？您的能力呢，我肯定是相信的啊。但是我听说哈，最近你所在的仁和地产搞砸了一单生意。哦，这个跟你有关系吗？建总，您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们公司没有搞砸过任何生意啊。是吗？立新集团这个项目你参与了吗？立新集团，我参与了，但是目前这个项目还正在进行之中啊，并没有出结果，所以不可能搞砸呀。做生意讲究的是诚信，你看我把话说的都这么直白了，您还找借口搪塞。啊，我觉得也没什么谈的必要了。哎，不是，建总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我也不知道。您能不能把话说得清楚一些？立新集团的董事长张立新，在你们仁和地产的担保下抵押贷款了8000万，这人现在跑了，下落不明。你在这件事里干了什么，我清楚。还要我说得更清楚吗？建总，我呢也不知道您是从哪儿听到这些谣言，但是我想我必须要跟你澄清一下，立新集团这个项目我确实参与了，但是也是仅限于给他们做了一个背景调查。我以我的人格向你保证，我没有参与任何抵押贷款的事情。但是你们宁总不是这么说的呀？宁总，他说这个项目你从头到尾都负责，收尾也是你负责。而且你跟张立新有什么接触，他不清楚。他是这么跟您说的？嗯，他是在血口喷人呢。简总，你不要听信他的话。这个项目在最早的时候就是宁树把他提出来的，后来也是他单独跟张立新在谈这个事情。而且我也不知道这个事情到现在会弄成这个样。他是想把我拉下水给他垫背啊。反正这件事情现在哈，警方已经介入了。啊，不管你是主动还是被动参与其中，我觉得都难辞其咎了。但是大家呢都在临水混，看在尹总的面子上，我也不想把事情做绝。坐。您说您是被人骗了，我相信，我可以保你一把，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件事儿，要不然咱们只能法庭上见了。您到底是什么人？立信集团现任董事长。找谁呀？啊，阿姨，蔡凌霄住这儿吗？找小蔡啊。啊，他已经搬走了。他什么时候搬走的呀？已经搬了有一段时间了。你是谁呀？哦，阿姨您别误会，我是他同事，啊，前两天没办完手续就离职了，公司还有一笔奖金没给他结呢，这不手机号也换了，找不到他，就过来打听打听。你说这小蔡，净干这些不靠谱的事儿，他退租的时候也不事先跟我打个招呼，就匆匆忙忙的走了，害得我还得现找租户。这，哎，阿姨，您知道他搬哪儿去了吗？他去哪儿了？我还真不清楚。哦，不过，当时来租房子的是他的男朋友小宁，我这里有他的联系方式，我给你找找哈。那，这是他的电话，
你可以记一下，去找找看。郝庆龄答应了，真太好了！谢谢您，吴律师，真的太感谢了。要谢就谢你那个朋友吧。要是没有那些资料，郝庆龄的心态也不会崩溃，我呢也始终就找不到切入点。那还是得谢谢您。好嘞，那我先挂了。做好你该做的，你帮我其实就帮你自己。哎，是这样，刚才律师那边来电话说郝心凌那边的案子现在已经基本理清楚了。哦，是吧？真的得好好的谢谢你，要不是你搜集的那些证据，这件事情还不知道要拖到什么时候呢。不客气。你什么时候有时间呀？我想请你吃个饭，表达谢意。我最近还挺忙的，以后再说吧。好。这么打算告诉他了？朋友忙着打离婚官司呢，最近别打扰他。可宁叔这事儿已经实锤了，他到底什么目的，后面还有什么行动，咱都不知道。可这事儿得先让宁佑知道他弟把咱给骗了吧，好让他姐调查他弟到底做了些什么，别再有任何误会了。宁叔骗了他姐一回，就能骗第二回？啊，到时候宁佑再来质问我们，一直循环下去没意义。那你什么打算？还钱的日子马上就到了，连本带利9000万啊，大哥！这是我跟宁叔我们俩人的事儿。悠悠啊，太感谢你了，青林都对你这样了，你还努力为他挖掘真相，减轻他的罪责。这有什么好感谢的吧？这不都是应该的吗？之前我也是气过头了，后来仔细想想，青林本质不坏的，但就这件事儿做得不够聪明。这些事儿弄得真是哭笑不得啊！你说他办着这些事儿，怎么就跟个傻子似的呢？弄得我这有气儿都不知道该往哪儿发。这孩子呀，
太不踏实了。经过这件事情啊，我们算是看清楚了，如果再拿婚姻绑架你，那就是不仁不义。我们支持你跟青林离婚，划清界限。青林他配不上你。悠悠，这事儿你跟灰灰说了吗？还没有呢，我还没想好怎么跟他说。这事儿不着急，虽然说到底这是大人之间的事情，但是对孩子的情绪影响还是很大的。悠悠啊，如果你准备好跟灰灰坦白一切，那就不要顾及青林的面子，可以在灰灰面前把青林当成反面教材。嘿嘿嘿，你这处理方式可不行啊，青林好歹也是爸爸，该有的尊严还是要维护的。你说他还有什么尊严？当然有尊严了，父亲。爸妈，这事儿我来处理吧。灰灰一直都是一个特别懂事的孩子，我会用他能够接受的方式来告诉他。倒是您二老，我还真挺不放心的。青林的官司打完以后，估计会有一段时间的服刑期吧。哦，悠悠，这事儿你也不用担心，我跟慧慧奶奶啊已经去找养老院了，大约这个青林的官司结束啊，我们就可以搬进去住。你们现在这样生活不是挺好的吗？也都可以自理，干嘛那么早要搬到养老院去啊？悠悠啊，你这观念也得改变了。我们去养老院啊，并不意味着被孩子们抛弃，而是说明啊，我们的经济收入还可以，能够负担得起商业养老的费用。这人到老年呢，能够身心独立，财务自由，不等不靠，在我们看来，是件值得骄傲的事情啊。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吧，先帮青林把官司打下来，今后要有什么事儿，你们随时可以找我，我都在的。简总，宁叔他下班走了。简总，找我？怎么不上去？咱俩在这儿聊聊吧。有什么好聊的？你要聊的，田哥已经跟我们聊完了。蔡凌霄，你认识吧？你跟张立新接触，都是通过他吗？不是，简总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没听懂呢？这个人我不认识。他那房不是你给租的吗？而且张立新跑路之前他就离职了，也是你安排的吧？金总，你别凭一张嘴在这乱说。如果真的认识这个人，找他过来对质。宁叔，没有不透风的墙。这事儿呢，我既然介入，我就会查到这人。但是查到他之前，我给你次机会，要么你帮我把张立新抓到，
把钱给我追回来。之前的事咱俩既往不咎。我这么说够坦诚的吧？不是，秦总，张立新跑路这事儿是你们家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。如果你因为咱们两家以前的仇恨，把这事儿全都推我头上，从法律的角度讲，这叫诽谤。我终于说出仇恨这俩字儿了。我告诉你，钱我赔得起，我们家也不会垮。你真的好好想一想，真相早晚水落石出，到时候我可不轻饶。叔，事情都解决了吗？你们是不是可以走了？你出来一趟，我有事跟你说。哦，好。什么？你说简宏成在查我？事到如今，你不能再留在临水了，要不去趟国外休息着呢。你是想让我跟张立新一样跑路吗？不是跑路，就给自己放个假，给我一个月时间，我一定能搞得定。你觉得你还能搞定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他既然已经开始查我了，我就算东躲西藏还有什么用呢？简宏成既然已经介入了，就说明你之前的计划他已经行不通了。你我撺掇张立新做局这事儿，就算他现在从你我身上查不到结果，可如果有一天他找到了张立新，他一定就会知道的，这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。宁叔，自从我躲起来之后，我每天都提心吊胆的，我都不敢出门，我即使出去了，我也不敢去人多的地方，我怕被人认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我每天都在祈祷，我希望你能赶紧过来找我，你告诉我事情已经过去了，然后我们两个现在没有事情了，你可以带我远走他乡了。哎，你听我解释吧。哎，这样吧，与其咱俩现在等着简宏成来查，不如咱们两个主动招认。真的，你知道吗？张立新走之前在办公室里面打电话，我听到过的，他应该是跑到马来西亚躲起来了。这样，你把这个动向主动去告诉简宏成，你就让他看在咱们两个帮他去追踪张立新的份上，饶过咱们两个好不好？宁叔，现在咱们两个已经从暗处走到明处了，我们两个就是他砧板上的鱼肉了。他有的是办法来逼你，不然你今天也不会跑过来找我的。还有那个什么债主阿才哥，他太难对付了，他们的招数太狠了，咱们两个根本就不是对手。你我现在腹背受敌，你已经败了，你还想败什么败？我没有败。查我怎么能查出什么？钱我一分钱没拿，让他们查呀，你怕什么？是林集团现在是倒不了，没关系，我让简宏成损失点钱出点血可以吧？我告诉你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我就不会罢休。一个计划不行，我还有下一个计划。还有，任何人任何事情都没有办法阻止我向简家复仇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其实你一直都是在利用我，对吗？你从来没有想要带我离开过临水，我就是你复仇路上的一颗棋子，对吗？哎，蔡凌霄，你别把自己说那么高尚，那么纯洁，好不好？我没有求你帮过我，是你自己要贴上来帮我。是，你是做过一些事情，为了我，我也没有亏待过你吧？知道简宏成要来查你，第一时间过来告诉你，让你离开险境，我该做的我都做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别说，你就是个混蛋。这本来是我们两家的恩怨，
但很不幸你被卷进来了。我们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你选择了上船，就没办法下船。简红尘、才哥，什么样的手段，你清楚。自投罗网，你要想到结果。我劝你还是赶快离开，这样对你我都好。当然，如果你实在要留下，也可以。那你出了任何事，我不负责，也不会去救你。